写这首诗叫做《尤物林美山记事》。物是温柔的剃刀，伤你以山的丰饶，知是以解甲在其初的转角，历史太重复是疲惫的芒草。看每棵树的年轮都正受潮，你单薄的胸骨也在受潮，风声蝉声聚集，湿气从发梢沉入眼角。深山有雾，一栋栋图书馆在雾中奔跑。谢谢大家。